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浪子走中国。现在是晚上的10:30，我又来到了长沙火车站。我下一站将前往东莞东。这个视频来带大家体验民工专列绿皮车夜班车。现在我准备进站。现在长沙南下珠三角的旅客非常多呀，这么晚了，人流量还这么大。现在我准备安检。现在我已经进入到长沙火车站的候车室，阶梯上都坐满了旅客呀，这么晚了，人流量还这么大。我在二候车室，在二楼。现在我们从这边上二楼。现在正是南下的打工潮啊，看一下候车室的人流，二楼的人流量也非常的大呀。这里应该没有位置坐了。6:18马上就发车了，抓紧时间。这列夜班的绿皮车非常的拥挤。人流量太大了，基本上没有位置坐。这列夜班的绿皮车是相当拥挤的，这个场面太震撼了。今年外出打工的太多了，这个场面有点吓人。我要往前一点的，早点上车，不然没有位置放行李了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你们好，由襄阳开往深圳东。我环游中国，拉坏了两个行李箱，这是第三个。感觉这个行李箱买的有点大了，不是很方便。因为去北方啊，天气比较冷，要装厚厚的衣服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个大一点的。我是坐的 K6641， 11:26发车。看一下这个候车室，人山人海。开始检票进站了，非常的拥挤。看一下这个人流量太大了。看一下返程大军呢。这种画面看着让人心酸呢。这是中国外出打工的场景。又要上楼梯，我还是提箱子吧，电梯我就不挤了。 K6641 在这边，6611到深圳的在这边。我是3号车厢，赶紧上车，不然就没位置放行李了，因为人太多了。前面就是3号车厢，上车了，上车了。我已经上车了。这里绿皮车的站票特别多。上个卫生间都艰难了。关门了，通道里全是人。还没开。都跟你说了关门了咯，你又不想送。还没开，卫生间没开，没办法。现在是凌晨2点，坐这种长途夜班的绿皮车非常的辛苦。很多女孩子也是没有座位的，
只能坐在通道之间。坐了一个通宵的火车，现在已经天亮了。画面泛着心酸，所有的旅客都已经精疲力尽。看一下车窗外，朝霞满天呢。小姐姐厉害了，站了一个通宵。前方朝阳初升啊，打工人太不容易了，这种通宵的夜班车太辛苦了。火车已经开进了广州市，看一下珠三角平原，看一下广州的城中村呢、无数打工人的落脚地。经过一个通宵的长途跋涉，火车马上开进东莞东站。火车里挤满了人，人山人海下车，我就等一下下，现在不急，最后下。下车了，下车了，去找一下我的行李箱。已经下车了，我们去东莞东的站前广场看一下，都是打工人群呢。东莞是世界工厂，工厂特别的多。出站后挤满了旅客，出站后黑压压的一片，全是人。现在我已经抵达东莞东站的站前广场了。东莞东站是无数打工人的青春记忆啊！接下来我将开启我在东莞的旅行故事，这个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浪子在穷游中国的路上，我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。